你是否想生活在宫崎骏的自然花园之中？今天我们跟着宫崎骏学习庭院植物的色彩搭配，亲手营造现实的宫崎骏花园。庭院植物色彩要与大面积的环境基调相协调，在统一中寻求变化。那么一起看看宫崎骏是怎么做的吧。魔女宅急便，绿色基底配粉色毛地黄，黄色羽扇豆，蓝色大花飞燕草，轻盈向上，绚烂和谐。这三种植物又被称为花境植物三剑客。千与千寻，土黄基底配上蓝紫色无尽下绣球和红色的杜鹃球，体量丰满，颜色明快，是庭院中的色彩担当。借东西的小人，黄绿基底配粉色白色的虞美人，黄色万寿菊点缀在黄绿色草坪之上，灵动而不张扬，天然去雕饰，将自然中的色彩带入我们的庭院中吧。 Garden Go, your landscape consultant.